这个 BGM， 我们就会搬来小板凳，在电视机前正襟危坐，一边看着小当家与黑暗料理界斗智斗勇，一边闻着厨房里传来的阵阵菜香，咽下的口水顺着食道滑入胃中，化作饕餮咕咕直叫。而当小当家解下围巾，露出特级厨师臂章，开始装逼时，狗蛋儿下来吃饭的叫声也适时响起。我们的大脑喊着还是1点，看完再去吃饭，身体却很诚实，一溜小跑到饭桌前，端起米饭，一盘菜夹一点，再在家长的斥责声中捧着烫手的碗回到原位。青椒肉丝、麻婆豆腐、宇宙大烧麦、彗星炒饭、黄金开口笑，这些或真实或玄幻的菜品成为了我们对美食番的最初记忆。近年来又有十级之灵这个披着美食番外衣的热血少年番来挑逗我们的味蕾，但日本的美食番讲到中华美食时总是那么老几样。我一直期待着能有中国人做出原汁原味的中华美食番，之前也不是没有，神厨小福贵就是。但是看了结局的人应该明白，这不仅是童年回忆，更是童年阴影。毕竟文学顾问是余华，下刀力度更胜老徐。今天我要向大家推荐的是一部轻松愉快、适合下饭的国产美食番《食神魂》。说到食神，大家的第一反应可能是史蒂芬周，但《食神魂》中的食神说的是商朝时期的中华初祖伊尹。《食神魂》讲述的是主人公严小浪被食神附体后在美食大陆上的冒险故事。《食神魂》最大的特色在于其美食的画风实在是太诱惑了，诱惑到什么程度呢？把他们抠图抠出来，一巴掌拍在广告牌上也是毫无违和感。这里我剪个片子让大家感受一下。这种极端写实并且采用丰富而生动的色彩形成的华丽又逼真的风格，在我看过的美食番里只此一家，实在是太特别了。与此同时，人物却又偏卡通，两者诡异的结合到一起，更突出了美食的诱人。作为国产美食番，《食神魂》的设定很接地气，三大美食集团分别叫黄焖鸡集团、沙县集团和辣面集团，配角与龙套的配音大部分是方言，那可真是天南地北无所不包。我一直觉得普通话适合作为书面语而不是口语，总有一种端正的感觉，而方言则生动活泼多了。爆满了，没错，20个席位早都爆满了，明年再来吧。明年？哎，我可是你们那个黄巨基公子请来参加比赛的，我很屌的。这20个席位，每个都是很屌爆的厨师，没位置就是没位置。小老弟，你就通融一下，给张桌子吧，食材我们都自己带，总可以吧？爷，哎呀，怎么办？说了不行就是不行嘛，你们有完没完？用这个。喂，你干嘛要用食神镜？你想搞死我呀？大哥，有人说你长得很像彦祖吗？来吃口点心，帮我想想办法。哎呀，吃了也没用嘛，我说过了已经。美女，一眼，搞什么鬼？这个方膏叫做幻春点心，可以让人出现幻觉，然后发春。帅哥，人家好想参加这次的比赛呀！比赛？你要参加比赛了？我能养你一辈子，做什么厨师啊？讨厌啦！你就给人家报上名了。这个人让他取消资格，给你填上。帅哥，你真好。小浪，你很有变性的潜力。那个幻春点心哪里有卖的呀？我可不可以？
石生魂作为国创新星，特点很出众，但